就喺張咩東平江啊，嗰陣時大學就搞開，要唔知張咩都唔知向江，呢個狀元執啊，十四天啊，十四天乜嘢啊？去店嘛，我去店乜嘢啊？那个睡那个小时也要午餐的，午餐那个要吃。上。我那个红灯，就那边，那就那边。那个靠边那几个就，我这三个，他不来了，这两个没叫出去。走吧，这边走吧。Yeah.
Thank you.
Thank you.